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金哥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。在前面有人在拦网，我们看一下有没有渔获。这几天注意南风，很难钓鱼。应该也没有上什么鱼。好了，钓鱼了，不管了。好了，收竿了，已经4点了。我们看一下今天的渔获吧。不多，但是比昨天要好很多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与大家分享到这里，非常感谢你的观看，如果你喜欢，期待你的关注哦。好，拜拜。